美国政府是否在考虑不首先使用核武器的政策？面对这样的一个情况，他的一些盟友坐不住了，这到底怎么回事呢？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据英国《金融时报》报道，最近拜登政府正在制定新的核战略指南。这个指南呢，名为《核态势评估报告》。在这个报告里，是否会写入不首先使用核武器等政策，成为了他的一些欧洲盟友和亚洲盟友关注的焦点。目前呢，美国的这些盟友呢，正在疯狂的出力，要求拜登政府不要改变使用核武器方面的政策，不要承诺不首先使用核武器。他们声称，这有可能会破坏针对俄罗斯和中国的长期威慑战略。金融时报称，有参与游说的国家包括英国、法国、德国以及日本和澳大利亚在内的多位盟友。那么自冷战以来，美国对使用核武器的政策一直是含糊不清的，这说明美国有可能会选择先发制人的战术措施来使用核武器，从而让美国的欧洲和亚洲的一些盟友呢，明显感觉到他们现在处在美国的核保护伞之下。一位欧洲官员称，如果美国修改它的核政策，并且呢明确了不首先使用核武器，这将是给中国和俄罗斯的一份巨大的礼物，或者呢是给俄罗斯和中国呢壮胆。那么真是这样吗？恐怕这是这些国家在其言秋天。第一，几个核大国，特别是美国、俄罗斯和中国，在预警体系的建设方面已经取得了相当大的进步，完全可以预测核武器的来袭，特别是远程洲际弹道导弹所带来的核袭击。第二，不首先使用核武器不等于在承受核攻击之后才反击。一些大国完全可以在判断对手发射了核导弹，并且在核导弹落地之前就发起反击。当然，这有可能呢造成误判。而如果承诺不首先使用核武器，就可以避免由于误判而导致的核大战。到目前为止，只有中国敢于向世界承诺，我们不首先使用核武器，不向无核国家使用核武器，这是我们释放的最大的一个善意。那么要想避免核大战，那么未来的发展趋势肯定是应该是所有的有核国家都承诺不首先使用核武器，那么最终呢就可以避免这些潜在的核冲突和核大战。美国政府现在是否会修改它的核战略、核政策，目前呢还不得而知。但起码从它透露的这些信息来看，它可能是更加重视的是远程打击能力的常态化，也就是那些具有远程打击能力的武器系统不携带核弹头。这样的话呢，可以减小误判情况的发生。而在常规远程打击能力方面，中国是具有一定的优势的。那么为什么一旦美国选择了和中国类似的核战略承诺不首先使用核武器，它的欧洲和亚洲的盟友会感到紧张呢？是因为如果美国继续维持它这种模糊战略，他们会感觉呢这个核保护伞呢是确确实实存在的，而且张得比较大。那么一旦美国放弃模糊战略，那么这些国家所感受到的核威胁就有可能变大。那么骨子里他们是怎么想的呢？那由于有了美国的核保护伞，这样的话他们的发展常规军力的开支就会相对的减少，不管是发展核力量还是常规力量，他们的军费开支都不会搞得那么大。那么目前大部分的欧洲国家，它目前的军事开支大概也就是占1%左右。那么特朗普当政的时候，曾经要求欧洲国家把它军费开支提升到2%甚至更高这个水平，因为他认为美国付出的代价太大。因为美国尽管是世界第一强国、第一经济大国，但是他每年的军费开支都要超过4%，这样的负担他认为太重了。那么拜登政府呢，可能继承了特朗普的这个观点，就通过这样的一个举措，让欧洲国家以及他的一些亚洲盟友增大军费开支，以减轻他的负担。从某种角度讲，欧洲国家在军费开支方面呢，其实是在薅美国的羊毛，让美国出更多的钱来为他们提供相应的保护。那么现在拜登政府有考虑改变他的核政策，
因此呢，对他的欧洲和亚洲的盟友可能造成了比较大的冲击。那么这个冲击最终会不会发生？双方会通过什么样的内部谈判来解决这个冲突？恐怕我们还需要继续观察。好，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